等你回来以后，我去找你拍把片，到时候我故意输给你，让你开心好不好？蛇突发入骨，神志皆亡，与妖魔又有何异？三界与我同入掌中之物，如今就连一丧命之处都难以寻觅。宁渊君，燕丹，帝君小人，你快点回来吧。等你回来以后，我去找你拍把片，到时候我故意输给你，让你开心好不好？还有你的披风我还没有还呢，我写的信马上就要开眼了，你答应过我的，你一定会回来看的。你是帝君，你不能食言。燕丹，对不起，今日若与你相染回宫，来日命丧，你更要伤心。日后世上再无清理帝君应援，无人能护你了。